起台湾12年以来最严重的空难意外，到底原因是什么？在检视昨天的各个状况，发现起飞跟降落时能见度其实都符合标准。而难道是昨天的风向或者当时的特大雷雨所惹的祸吗？这可能要完全解密之后才能了解。而如何解密，就要看已经发现的黑盒子在3个星期之后内容讲的是什么。 天有不测风云，人只能自求多福。此刻却求之不得。复兴航空在澎湖坠机意外，问题出在哪？尽管飞机起飞符合标准，降落也符合标准，不过时雨量45.5毫米，特大雷雨的威力大家都难测。我们确定它有在空中盘旋，原因也可能是天气，也可能是它没有准备好，也可能它高度太高，它要转一圈要降比较低的高度，这个都是可能，我们现在都还不知道。 雷雨已经够糟，碰上当时机场风向飘忽不定，马公机场跑道是南北向，当时吹西风等于是侧风，风向又不断转向，风速又大，瞬间最大阵风也有7级，造成风切，飞机失速掉下来。它的状况是从上往下直坠，就是它气流是从上往下压的，那飞机飞经过它的时候就被这个向下气流压住，所以就会压在飞机上。 我可能先着陆，或者是在这里我加油门冲飞，可是我速度不够，我在拉起仰角高的时候速度不够，我就会造成空中失速。失速的话，我不管怎么往后拉，飞机还是会往下掉。天气恶劣的情况让飞行经验丰富的机师想要努力拉起油门也无力回天，一切等黑盒子解开谜团。为什么这一回人避不能胜天？记者黄美惠、方启年台北报道。